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您的订阅。咳嗽的天敌终于找到啦，润肺止咳，大人小孩、大人孩子都适合。现在这个季节天气寒冷，很容易感冒和感染病毒。每次感冒咳嗽就特别的难受，喉咙像吞刀子一样，又干又痒，咳出来感觉肺都要咳出来了。总是咳嗽，怎么吃药打针都是不管用。有些朋友一咳就是1-2个月，睡觉也睡不好，吃也吃不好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万能的止咳方，这个方法是老一辈的智慧留下来的。俗话说，姜还是老的辣。老年朋友分享的方法一吃一个准，特别的管用，而且特别的简单。我们大家一起跟着视频来了解一下。前几天公司里办公室5个人就有4个人一直在咳嗽，咳个不停。接着我把奶奶的这个方法分享给他们，然而第2天他们都买了水果和糖来感谢我，说这个方法实在是太管用啦。首先我们要准备一个罗汉果，罗汉果在普通药房或超市都能买到，1块钱一个，特别的便宜。罗汉果我们要用剪刀给它剪开，一个罗汉果可以分成2次。罗汉果是一种具有悠久历史的中药材，被认为具有很好的润肺止咳的作用。罗汉果泡水喝，越喝越舒服，能够有效的缓解因为感冒或慢性支气管炎而引起的咳嗽、喉咙痛。同时罗汉果还具有非常强的清热解毒的作用，还能生津止渴，对于经常感觉到口干、喉咙干、疼痛都有非常好的效果。中医的理论中，罗汉果味甘性凉，归肺、大肠经，具有强效的润肺止咳、利阴开阴、清热润燥的作用。尤其是在秋冬季节，天气干燥容易感冒的时候，就可以多用它泡水喝。它能够有效的滋润我们的肺部，清除肺部垃圾与毒素，缓解呼吸道症状的良药。不仅可以润肺养肺和止咳化痰，还能够维持肠道功能，促进排便，减轻便秘症状。罗汉果我们只需要半个，将它这样掰开一下，方便它的营养物质释放出来。接着再准备1块陈皮，陈皮也是我们生活中很常见的中药材，其实它还是个止咳宝藏。它性温香温燥，具有很好的理气、化痰、健脾、燥湿的作用，特别是对于那些痰湿、咳嗽表现为痰白、痰浓稠、稀或黏在喉咙上，总是咳不出，陈皮可谓是克星。不仅如此，对于寒咳、热咳都有一定的奇效。而陈皮的特殊性，它的黄酮类、挥发油等物质能够成为丰富的药用效果。陈皮它不仅可以用来泡水喝，其实它还可以用来炖肉、煲汤。它不仅是中药里面重要的中药材，也是厨房中重要的调味料。它的药用价值很高，具有强身健体的作用，不仅对于润肺止咳化痰有一定的作用，对于促进血液循环、维护心脑血管健康也有一定的益处。尤其是中老年朋友可以经常用它来泡水喝，香醇又好喝，还能够达到强身健体的作用。我们先用清水将陈皮和罗汉果稍微的淘洗一下就可以了，控水捞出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适量的老姜，我们用清水将它表面的泥巴刷洗干净，不用去皮。生姜是我们厨房中重要的角色，它既是调味料，也是重要的中药材，不仅能够散寒生热，治疗风热感冒，对于咽喉干痒、咳嗽、痰多、
持续性久咳同样也有很好的疗效。生姜还具有抗菌和抗炎的作用，可以帮助缓解感冒和咳嗽等症状，能帮助提高消化系统的健康，缓解胃痛或消化不良等症状。生姜具有很好的发汗、解表、温中止呕、温肺止咳的作用。在感冒的期间，特别是风寒感冒出现了流鼻涕、咳嗽、咳痰、头痛、流眼泪、周身没有力气，这个时候喝上一碗红糖生姜水的话，能够起到的非常好的发汗作用。喝完之后浑身发热，会出汗，排完汗浑身都轻松了，能够达到非常好的解表、润肺止咳的效果。清洗干净的生姜切出来几片，切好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准备一小块的苹果，不用去皮，我们要把中间的核和心给它去除。苹果是一种常见的健康水果，它含丰富的维生素 C、果胶、矿物质以及多种微量元素，这些营养成分对于增强机体免疫力、促进消化系统健康都有着重要的作用。特别是苹果中的果胶成分，它是一种可溶性纤维，能够吸附体内有害物质，帮助排出体内毒素，尤其是对于呼吸道黏膜起到保护的作用，能够快速的减少痰液和粘稠度，使我们的痰液容易咳出。苹果的香甜多汁，能够很好的润肺止咳，被誉为百果之王。苹果中的糖以及鞣酸等成分能够有效的缓解咽喉干燥、疼痛的症状，有效的促进痰液和稀释排出体外。苹果把它切成薄片，这样更容易煮软烂。切好之后直接放入锅中，再把其他准备好的食材也一起加进来，大约加入2碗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开转小火，将它煮15分钟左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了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我们就可以装入碗中开喝啦。里面的苹果煮得软软糯糯的，非常的好吃。罗汉果天然就带甜味，所以不需要加糖，都是非常的香甜好喝的。有甜味，有果香味，特别是小朋友都很喜欢喝。如果您家里或者是自己都有感冒或者是在咳嗽的时候，都可以煮上1碗来喝，晚上喝完，第2天基本上就能够缓解。平时常煮来喝，还能够保护我们的呼吸道，有效的预防感冒和咳嗽的发生。喜欢的朋友一定要试试哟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